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台语黑白讲》第4集。我是小张，今仔日咱就来讨论，即马闽南语到底安怎写？黑白讲这3个字，可能有一字是写毋对伊哦。你敢知影是叨一字？敲诈、卡油，闽南语是敲盘子吗？到底讲盘啊爱安怎写？咱甲看落就会了解。一开始。爱为罗大佑的这张唱片开始讲起，这张唱片拄好减满一岁，号名之好食呀。咱来看这字呀。古早的文人在写文章的时阵，拢用这字呀来做断句，因为迄个时阵无标点符号。咱若看到这字呀，就知影这句已经结束啊。我长期拢住伫国外，有当时啊，我若出去目口。食饭、踅街、佚佗，若听到有人讲闽南语，也是讲台湾腔的国语，我拢会甲人问：歹势，借问一下，你是毋是台湾人？人若甲我讲是啊，啊你哪会知？我就讲我嘛是啊，因为我就听到你咧讲闽南语啊。啊你倒位啊人？人若讲啊我台北市啊，你咧？我就讲我嘛是。所以这字呀，咱民间拢读做嘛。凡世已经读几落千年啊，嘛无一定。刷落来，这个字真侪人读作真。说文的解说写是时啊，虽然敢若3个字，各有一字无意思，但是这个解说真明白。这字真分作顶头甲下骹2部分。顶头这个部分的甲骨文写作安尼，亲像 ABC 的 A。其实这字就是集合的集的古早字，下骹这个部分近代的石刻刻作安尼。其实这字就是集价的集的古早字，夹做伙就是即马的真。这2字甲写做伙，就是咱闽南语讲的即马。这字嘛并无意思，敢若真有意思，是时啊。咱即马就来讨论立马甲马上。甲咱闽南语讲的即马有啥物差别？立马甲马上有一个紧张的感觉，亲像有啥物代志无限处理袂使。但是咱的即马并无即款的感觉。咱来看例句：我即马足欢喜，一点仔紧张都无，嘛无啥物代志，无马上处理袂使。差别就是伫遮。即马这2字伫先秦两汉内底出现百几摆。文献真济，咱来看这篇。哀公问地主孰为好客？孔子对曰：有颜回者好客，不迁怒，不离故，不幸低名死矣。即马结亡，未闻好客者也。这个所在的亡，就是无的意思。这篇咱伫国中已经拢读甲足熟啊，就无搁做解说啊。来看第2篇的文献，主角罢免礼啊，即马顺见我将将拜下礼啊，进拜和尚太啊，虽为将我将下。罢免就是用麻做的帽啊，是古早的礼数，即马用丝做的，安尼较简单。我随将人伫当下拜见君王。这就是古早的礼数，即马拢伫当顶拜见君王。这字太就是轻松礼数不足的意思。虽违背众人的意见，我也是坚持爱去当下拜见君王，因为安尼才合礼数。拄则第2篇内底迄字顺，竟然有一位博士讲，迄字就是必顺的顺。奇怪，伊敢看无说文解字？实在是莫名其妙呢。来看第3篇，主曰：后生可畏，言之来者，自不如进也。40、50里无闻焉，殊亦不足为也矣。这个所在我读也，因为这是断句的所在。这篇我相信大家拢捌读过，无需要解说，你嘛了解。咱来做一下整理。即马就爱写作真爷，音甲意思
拢对，无大紧，阁有文献，孔子互你做靠山，千万毋通阁写作字嘛，真正会叫人笑死。咱来讲一个新的主题，这个字读作腔，白话音是空，说文讲是放弃呀，一月正呀，空正是同义连词。这个字有方正的意思，阁有一个意思，救呀，空救嘛是同义连词。讲文讲辅助呀，论语有一句一匡天下，孟子有一句匡直直直。看完这句话，我就感觉这个字应该会使用伫控照顾的控。咱骹骨若断去，就爱去找医生甲咱敲接，接好了后，就用照顾甲控起来。照顾本身无治疗的效果，但是伊有两方面会使辅助。第一就是保护，第二就是固定。目的就是要互你的骹骨生好正，下摆才袂歹骹。除了控照顾以外，咱来看这间厝。这间厝是用砖仔控的。这间厝的结构是牛甲跳得决定的。咱甲砖仔角控伫厝的目口，就是辅助的功能，互这间厝的结构搁较完整，搁较在。咱若用砖仔甲厝控互方方正正，这间厝才会坚固，才会耐用。咱都毋惊透风落雨，嘛毋惊地动。这字控若有搁较好的用字，麻烦大家批评指教。有真侪字拢甲这字控有关系，咱甲看落。有心字边的，有德字边的，嘛有中目的，嘛有中木的，嘛有中间的。咱先来看第一字，这字读作控。就是惊吓的意思，咱甲学起来。下摆写作文的时阵，就用这字，莫阁写恐怖的恐啊，安尼人会感觉你较有学问。这字一开始就讲过啊，是底饭用的物件，因为是竹仔做的，所以将竹。饭骹的骹是毋是就是这字？一骹饭，遮大骹，你也食会了，实在真够食。中目的这字。大家拢读作目眶红红，但是我嘛捌听过有人讲目眶，应该拢会使。中目的这字读作眶，目镜眶的眶。文献内底的解说已经拢过时啊。你若会晓写毛笔字，也是会晓画图，画了若袂歹，你就会使叫人甲裱框起来，挂伫恁兜的客厅，看起来真有气质。中间的这字读作讲，妙言呀。这字是今仔日的主角。我的频道号名台语黑白讲，但是这字讲敢有影是本字，咱甲查看卖咧。原来这字爱读作讲，毋是讲。本意是好解呀。讲论、讲故、讲实、讲描、讲究、讲经说道、演讲拢用这字讲。正式的、正经的，就用这字。那安尼，咱就爱换字啊，换倒一字。是毋是就用这字讲？黑白讲写作安尼，音义相传。咱即马来看妙言的妙是啥物意思？讲者之妄言也，误也、起也、乱也、诈也，无一字好诶啦。咱即马就来做一下整理。要讲正式的、正经的、正办的，咱就用讲；若是要讲无正经的，要甲人陷害、要甲人欺骗的，咱就用讲。安尼是毋是较合理？咱来看教育部的天才汉文，这句话内底，伊用这字讲，是毋是意思毋对？是毋是就应该爱用咱拄则学到的这字，毋则有去互人欺骗、去互人设计的意思？咱来学一字新的字，倒边是目，正边是反，铺板判，意思目中白毛。来看说文解字。多白眼也。胡适伫细汉的时阵，就有眼翳病，伊看啥物物件，拢蒙蒙雾雾白白，拢看袂清楚。所以咱就知影这字判，就是白目的意思。白目的人，啥物物件拢看袂清楚。咱人伫社会搬烂，伫江湖走跳，
大小事都爱看互清，硬软度都爱分互明。想过头白目，有一天就会去踢到铁棒。即款人就是歹仔，讲的就是白目，讲的就是歹仔。所以讲歹仔就爱写作安尼。各位，若有搁较好的用字，则麻烦指教。来讲结论：第一，若毋是长句的时阵，即字也会使读作即马的马，咱嘛是拢安尼读。第二，真是时啊，即马就是安尼写。第三，论语内底有真侪文献，孔子互你做靠山。第四，腔白话音是空，有辅助方正的意思。第五，中原的即字读作讲，妙言也。乌白讲就用即字讲，南山讲、乱讲、凊彩讲、讲歹仔，无正经的用即字。若要讲经说道、要演讲、要讲和、讲究，咱就用正经的即字讲。第七，讲歹仔写作安尼，讲的就是白目的，就是硬软度分袂清的，办事看袂明的，即种人就是歹仔。今仔日我就讲到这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欢迎批评甲指教，谢谢，拜拜。